我又来了，今天来发第2集了，给你们教学一波。来了！BGM 起，小妖王先弄半杯小鸟伏特加，不好意思放错了。像小菜似的，亏惨了，幸好另一个账号抽到了。哇哦，不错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结束了，别忘了点赞，拜拜。